79.8块2套，一毛一样的。别人是129一套，我直播间是79.8块2套。曲线小暖炉是我直播间唯一一款我推荐大家一定要买的东西，因为这款是集护肤加保暖加塑形加抗菌加打底5合1的曲线小暖炉。好不好看？我们先看一下弹力有多猛啊！3、2、1，用衣服给它拽起来。哇，98斤，好，完全不变形。来，我来。牛不牛？牛，完全不变形。能不能看到细节？咱们这个腰间这个位置全部都是点对点的帮你去塑形，全部竖坑条给你去压实，前面收腹小肚子，背后交叉绷带收背，背后交叉绷带收背，尤其背后的姐妹很显老的，腰间全部收腹加弹力，屁股全部给你往上去提腾，整个面料只有紧安，是不是啊？不要再穿这种聚酯纤维的，袖口全部都是做的这种条纹，全部做的这种就束状条纹，靠厚度去保暖的保暖衣，我求你扔了吧！你现在去变个身。我让它变完身给你们感受一下，这种是靠厚度去保暖的，咱别买，咱们要靠密度去保暖的，知道吗？120斤的来给你挡一下，拉裤子，3、2、1，哇！求求你们不要在冬天里3层外3层，有没有肚子大的、胯大的，包括你们整个腰粗的？你看穿上去小蛮腰，点对点帮你去收腰，这个穿上去，我的妈呀，这个体型绝了！我感觉此时此刻我能跳个芭蕾。哎呀，太美了！曲线小蛮腰来了，有多少网站走的？贴身穿的东西能够给你们穿聚酯纤维吗？来，看好了。里料85.4%的锦纶，14.6%的氨纶，面料里料94.7%的锦纶，5.3%的氨纶，只有锦纶和氨纶，没有任何乱七八糟聚酯纤维再扔在里面，牛不牛？牛！不是靠厚度给你保暖的，看到很修身，修身贴身不紧身，它是靠密度给你去保暖。我给你看一下我穿上它的效果，能不能看到我？能不能看到我这个腰？来，姐妹们看一下这个腰，宝贝，我这个腰已经细的没了。来，我叫个有肉的给你们看一下。来，姐妹你看好了啊，130斤，过来。哎呀，普通保暖内衣穿上是这样的效果，这个是靠厚度给你保暖的，是保暖，但是难不难看？难看。肉给你们看一下，肉拉线给你们看一下，130斤，马上变个身，穿上我们的，穿上我们的，宝贝们，9不在啊。待会儿下一个我，现在已经去了10了。来，姐妹儿，快点！来，130斤，3、2、1，当。我就问你是还一个人吗？跟刚刚什么样子？刚刚什么样我都不想爱你，不要这样，就记住他现在的样子。来转一圈给你们看一下，小腰有了，小臀有了，腰线出来了，好不好看？好看。130斤，来，我再来个120斤，120斤宝宝拿过来，120斤宝宝穿这样子 ，O 不 OK？ 看到没有？来，腰上有没有这样的？有没有？有。你看120斤哦，来穿上我们家的，你别穿棕色，你穿咖啡。让他穿个浅色给你们看一下，姐妹儿，护肤保暖塑形抗菌打底5合1，10A 抗菌玻尿酸山茶花，整个小肚子给你收掉，屁股给你做蜜桃臀，腰上给你全部做收腰，来背上给你做薄背，3、2给你看一下，哇！就这一身穿在身上舒不舒服啊？今天在我这边淘宝某色是不是卖99一套？99一套，我小小今天给你们直接干到99.2套上链接，哇！99块钱2套，我里面穿的曲线小暖，超级曲线小暖炉，穿在身上超级暖和，什么风都钻不进去。来，130斤的过来。他们穿的还都不是黑色。你在后面不要走，来130斤，我都不让他们穿黑色哦，省得你们说黑色。来，穿起来，转过去，转过去穿。对，倒一下，来穿。来，姐妹，来3、2、1，曲线捏过来。一个118，一个130斤，穿上去你可以感受一下好不好看？好看。曲线小暖炉。2026年了，不要1、2、3、4层、3、4、5、6层、7、8、9、10层去穿，请你真的你就这么去穿了。别人是不是99一套？我就穿个这个小暖，外面随便套皮草都好看。皮草。来。哎呀，这个也好看。我随便套个这样的小薄款，都很保暖。我随便外面套个皮草就能做一个打底去穿它。来，我再给你套，来皮草给我拿过来。
来皮草，真皮草，哇塞，这是真皮草啊！我给你卖假毛啊，要么卖就是假毛会告诉你们大概按什么样子。这是真皮草，哎哇，好看，质感都不一样。是不是好看？好看。你看我就这么随便套皮草，是不是？贴两面，是不是可以当打底了？它就是一件打底，它就是一件宿舍衣，它也是一件秋衣，它也是一件保暖套，而且我们的连腰上全部做塑形，就是和某品背上全部做交叉收背，屁股后面全部给大家做的是那种提臀，99一套，今天咱直播间79块9两套，上链接。宝贝们，79块9，只有紧安咯。我就看这一好看，我出来的。他是说的。79块9两套，1号链接去拍。